没有问题。欢迎收看来自新一市之优米旅行社，我是童康。在英国有一个妈妈带孩子去旅游，回家后看照片，发现孩子后面多了一个背后灵，而且呢，她还把手搭在孩子的身上。然后呢，事后呢，本来是这样，好，然后后来放大变这样。然后呢，事后网友就指出，多年前有一个小男孩就溺死在后面小溪的中间。所以呢，这个让妈妈吓得整晚睡不着。不要睡不着，没有关系的。下一个这边拍照就是医生，好不好？欢迎星星空少医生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aboard 星星航空。你已经疯是的了。，本班机是由台湾飞往地下18层地狱的特殊包机航班好你自己。现在我们将为您介绍今天的故事内容。听故事时，请全程系好安全带。被鬼吓到，我们可是不负责的哦。系安全带为什么要吹气？大家好，我就是最爱到处拍拍照的星星空少，人称航空界的彭于晏医生。机上的置物柜竟然会自己弹开，里面该不会藏着恐怖的鬼小孩吧？旅游旺季去机场的时候，你要特别注意的，有可能你的手推车曾经载过死人哎。常常出现在登机口却又迟迟不登机的那个人，千万不要叫醒他，因为一叫醒他 ，Oh my God， 恐怖血腥的画面即将会出现在你的眼前。我想，如果出门在外，还是要找安全可靠的哥哥当做旅伴，是最安心、最安全的。顺一点好不好？来，各位，今天节目最后呢，有这个最新款的盛夏迷彩胖胖箱要送给大家。那你要看完我们今天仔细看完我们今天的故事，节目最后会公布有奖征答的题目，你答对了就有机会获得胖胖行李箱。好，来。这个幽灵机师啊，不肯下班，然后就附身在残存的零件，他居然会显灵挡空难。我跟你讲到机师，不找他找谁呢？这什么故事？他这个是好事喽。这个是一个在40多年前一个真实的案例哈，是，在美国的东方航空公司，那这个航空公司呢，在40多年前曾经发生了很多很难解释的一些奇怪的事情。其中呢有2位已经往生的这个正副驾驶机长，特别是这个副机师叫做 Donald 唐纳德，他呢常常会游走在他们公司的某些航班上面，在驾驶舱，在厨房里面，在飞机上，在飞机上。有一次在这个班机地面做检查的时候呢，这工程师啊在抱着这个起落架哈，在维修的时候呢，他就蹲过来，哎，小兄弟，没问题，我帮你检查过了，这一次这个起落架安全没问题的，哦，这个 OK 没问题的。那个机主任说，哦 OK 没问题。然后还有一次，在这个飞机上，大家都忙得要死的时候呢，就有一个菜鸟空姐在准备要热餐的时候呢，就突然觉得，哎，怎么有一个烤箱突然就叮一声啊？回头一看的时候，哎，里面浮出一个脸，吃饱没？这空姐呢，她没有吓一跳哦，因为已经很多事情谣传了，她心里一定赶快去找另外2个学姐过来。另外2个学姐还有一个是这个副机长的好朋友，就跟他稍微讲一下话。他们很战战兢兢、故作镇静跟他讲，问他事情，他就说，注意安全，这个要避免这个火灾的发生。哦呦，暗示哦。对，后来就瞬间这个脸就消失了。还好他们有心理准备啊，在最后一趟在启程飞行的时候呢，他们这个引擎发生了严重的这个冒烟的事件，还有空姐从那个窗外看到了，就喝止了一个非常紧急的一个火灾事件。是，那曾经有好几次，这个大家在整理完准备要出发前的时候，这个空中小姐就从后面看，咦，
怎么有个机长穿着制服从那背后往后面去要巡逻啊？他一叫的时候，哎，就不见了。所以那个机组员跟那个地勤人看到说，哇，这个不就是那个罗夫特机长吗？这吓得机组员都不敢上飞机，跑到飞机外面去了。那最后呢，然后呢，为了要这个抑制这个谣言嘛，哈，所以呢，他就跟大家讲说，哎，这个都嗤之以鼻，说这个都不是真的啦，这都假的啦，哈，啊，这个都不要相信。说这些啊讲的这些组员哈，建议这些都要去看一下精神科啦，可能这个脑袋有问题这样哈。那直到最后有一次，我的副总裁上飞机了，先上飞机嘛，登机之后坐在头等舱，在看着报纸的时候，突然有个机长走过来说：“副总裁好。”好。哎，他觉得这个声音很像是这个机长的声音，往台一看的时候，咻不见了。结果那个机组员都看到了，都吓呆了。所以这个副总裁觉得，这到底是什么回事啊？就全公司去看病，连总裁都是。结果后来这个副总裁的事件之后，这个航班为什么呢？这是在1972年，40多年前，非常有名的一个纽约的一个航空421航班的事件。这航班是这样哈，他在准备要在纽约落地前的时候呢，哎，突然间他们要放起落架了嘛。放起落架之后呢，看一下3个灯亮，哎，3个灯没有亮，有灯是红色的。结果那个机长在首飞啊，哎，赶快检查一下看怎么样。这个副机长是边看边看，哎，赶快看一下，看快落地，快点啊！这个累的很累的，赶快准备要安全落地，看确定有没有办法。确定之后我们再落地。结果他老兄在飞的时候忘记高度了，哗就栽到这个沼泽，这个树梢就把这个轮子扣过去，整个飞机翻了就栽到沼泽里面去。还好是因为沼泽比较湿嘛，所以它不是一团火球。但是呢，整个翻滚之后，让176个乘客有101个通通死掉。还有活着的人，因为飞机裂成好几段嘛，在这个沼泽里面，在等待救援的时候，鳄鱼、蛇，尤其是蟒蛇啊，就开始来大快朵颐了哈，所以很凄惨。那没有爆炸，所以他后面呢事后调查的时候，就把这些相关的零组件都凑齐了。然后呢，回去早期嘛，检查完之后确认飞安事故之后呢，这些零组件就当备品嘛，能用的就留下来了，就分别的就放在仓库里面。有的飞机要用，像这个起落架这个支柱也是换了嘛，然后连那个飞机上的烤箱也是换了，所以那个副机长才跑出来嘛。所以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呢，当时都很铁齿啦。但是因为这个副总裁事件之后，他吓一跳了，静悄悄的，外面对外还是不承认啦，静悄悄的就慢慢的把这些零件通通回收，再也不敢用。从此以后，这个机长、副机长就消失了。就是有一阵子那个空服员自己都买烤箱的，一上去就换掉，换他自己用的。接下来这个就比较恐怖了，暑假旺季到了，那每到暑假旺季就会有一个夺命手推车会在机场里面自行移动。哇塞，米果，这个故事是我一个地勤的，就是前辈跟我讲的。对，然后其实他说，因为早期在台湾的机场红眼班机没有这么多，所以一到大半夜的话，其实整个机场都是空空荡荡的。净空。对，大概就是剩像清洁人员啊，或是像是警卫，所以几乎没有什么人。可是因为暑假旺季的关系，所以就有加班机，然后加班机又 delay， 所以他那一次就特别晚下班。然后，所以他那一次下班的时候呢，就往地下室停车场走，也是整排都是非常空荡，他就看到一台手推车停在那边，然后他下意识想说，今天那个手推车没有收干净，所以他就也没想太多，就往前走，继续滑手机。可是他越想越不对啊，他觉得怪，这个地方怎么可能不会收好，而且怎么可能会 miss 掉？所以他就偷偷往后看。再往前想说应该是想太多了，所以他就往前走。就这时候，他就听到手推车开始动，卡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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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整个人都毛起来了。然后他就想说，我应该是没有听错吧，因为只剩他一个人嘛，所以他就往后看了一下，
那车子真的开始动，而且往他推，往他推，对，往他的地方这样推，没有人，然后他就说，救命救命救命，不要靠近我，拜托，因为他真的不知道怎么办，然后他也喊不出来，就那时候那个车子就越来越快，他就看到那个车子上面趴着一个中年男子浮上来，这个恐怖，然后他是180度的，然后下半身是透明的，然后往前推的时候往上冲，然后就看着他，然后而且很痛苦的脸跟他说我要去医院，我要去医院，我要去医院，然后一直往前，然后他就已经吓到3、4斤都骂出来，然后就一直喊救命啊，然后一直往前冲，然后就手刀冲到他的车子，然后就开走了。可是他真的吓死了，因为他很少这样子遇到这个状况。是谁会很常常？一次也够了。对，然后他就赶快去问那个前辈说，他昨天遇到的事情真的超恐怖的这样子。然后那个地勤前辈就跟他讲说，其实之前连管啊那个监视器就有拍到，然后就是有一台会自己动，对，然后因为他们不会把这消息就是公开嘛，当然不会，所以就把他关在那个仓库里面。然后原因是因为就把那台车就关在仓库了。对，那好像是因为其实有一些华侨啊，他如果他远居在海外，他就算要就医也是都会习惯回台湾这样子。然后就是有一个乘客呢，他其实就是要回台就诊的，那因为他刚好就不幸到停车场的时候，他已经往生在那个手推车上面。然后刚好我那学长他是因为那天下班，他经过的地点就是他往生的地方。是，对，那因为那一台车已经被锁起来了，可是因为是暑假旺季，怕手推车其实不够用的，对，所以后来整个仓库里面的手推车全部都拿出来，所以那一台又流露在外面。所以其实暑假的时候，如果你们推手推车，就是你也不知道你推到的手推车我现在不推手推车，是不是那个有死过人的自己推。我有6个行李，我分2次推，我也不会去用手推车，太恐怖了。来，机舱置物柜，这是我们大家都经常要使用。高野营叫我们不要乱开，因为对，里面会有东西。因为这个故事呢，其实是发生在欧洲。那在西班牙有个男生，他叫做 Jose。他常常要出差，他都要出差到东欧那边去。然后呢，因为他就是已经飞到累积变成是100万里程俱乐部的会员，所以即便公司为了要省钱，买那种经济舱的位置给他，他也可以自己用点数里程去换成是那种比较好的舱等去做。所以他后来就用这种模式去出差。所以这一天呢，他就是赶了一大清早上的第一班飞机，大概6、7点这样子就上了飞机，然后要赶到。好像是要去匈牙利还是去那个波兰那一带的地方就对了，所以他一上飞机之后，他就看到那个机组员小姐啊，然后就跟他讲，就说哎，我要来了啊，不用照顾我，我自己来就可以了，你们忙你们的。所以他就自己上去，然后找到位置以后坐下来，然后就自己呢开了上面的舱门，然后拿他的东西，拿那个枕头跟被子出来用。好了，他东西就拿了。盖起来，然后位置坐好，就大家陆续就登机了，然后他就昏昏沉沉睡着了，所以也不晓得飞机到底是什么时候起飞的。他觉得今天坐这班飞机睡得特别的不舒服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会在明明是播放着古典音乐，可是在他的耳机里面，他就一直听到有那种小孩子嬉笑声，嘿哈哈，跑来跑去，然后还有那种就是地板会有震动，因为我们在机舱上面，小孩子旁边跑过的时候，你都会知道这样噔噔噔的感觉。所以他觉得说，哇，是谁呀？是不是哪一家有钱的人哈？他们要全家，比如说去旅行或干嘛，所以带小孩一起坐头等舱。他觉得真的是很没有规矩，可是他也懒得把眼罩拿下来，说什么话？他想算，随便，我就只想睡觉，我等下落地还有好多工作要做，他就睡他的。好啦，目的地快要到了。坦白讲啊，就大家都熟成这种地步了哈，头等舱的客人可能有时候比较珍贵一点点。他可以提前先站起来拿他的东西，这样子。只是呢，他在关门的时候，关了自己的那个置物箱的箱门，后面他原本拿枕头被子的那个置物箱的门，砰，打开来，不打开来不打紧，一打开来是因为敲到他的头，砰，他觉得哦，怎么回事？他回头看了一下，怎么那个置物箱的门被打开了，然后里面的没有用到的枕头被子，哗啦哗啦哗啦的全部都掉下来。他说：“怎么会这样子？”啊，他也没有想很多，就想说啊，帮个忙，就又把它放回去，很 gentleman 这样子。东西收好了，坐到位置上了啊，安全带继续系上，就等着去落地。他
他原本一开始没有把这件放在心上的，可是就是因为他觉得他关上了舱门之后，戴上耳机，奇怪，他要听到幽灵机舱里的特调。有一个行动很缓慢的组员走进来，走到旁边，问他说：“先生，请问你要喝什么饮料？”这样子，番茄汁好。那看起来像西瓜汁，不像番茄汁，鲜红色的，很不像番茄汁，很稀。然后他一拿起来闻，哎，这根本不是番茄汁吧？这是血嘞。他说是血啦。关上了舱门之后，戴上耳机，奇怪，他要听到小孩的笑声，嘻嘻嘻哈哈哈。他想说，哇，中间这2个舱等中间还有隔一个厨房，一个 galley， 怎么我会听得到经济舱小孩的笑闹声呢？他觉得真的很离谱，运气真的很差。我飞机飞这么多次，我从来没有遇过这么惨的搭乘的状况。想说算了。好啦，到了目的地，他就去工作。好，工作完其实也不过就是2天的时间，他又要回去西班牙了。可是偏偏一模一样的状况，又在他回西班牙的这个航程上面就是发生，就是那个上面的置物箱门要打开来，然后东西又哗啦哗啦掉下来。他就想说这个飞机是不是太烂太旧了，所以门都关不紧。结果快要落地到西班牙的时候，他又要起身拿行李，然后那个置物箱的箱门很巧都是在同一个位置，不一样的班机，可是却是在同一个位置，啪！又打开来了，结果他就觉得真的很奇怪，他这次就有点火大，东西捡起来之后他是硬塞，他也不想要帮你摆好，就硬塞进去这样子的动作，结果就当他塞好最后一件毯子，然后要把那个置物箱的门给关起来的时候，他突然看到里面有一只小小的手伸出来，要抓他的手。然后就一看到那只小小的手黑黑的伸出来的时候，他马上缩回来，就说什么东西，然后他就这样子往置物箱里面去看，其实没有看到什么具体的形状，最看到具体的是2只眼睛盯着他看，这样眨一眨眼睛，啪就不见了。哇，我这吓坏了，那个置物箱的门他也不关了，他就这样子呆掉，然后整个坐回他的座位上，连安全带都忘记扣。然后因为要落地了嘛，所以空姐她就会过来巡，她就说：“哎哦，我帮你这个扣起来，这个要扣起来，安全啊，怎样。”然后等到大家都下了飞机之后，他是最后一个才下飞机的，他就是故意要等到他那个认识的空姐，他们也差不多要走了，他跟他讲，他说：“我跟你说，我刚刚发生的这件事情。”然后这空姐一听，居然没有很激烈的反应，然后听完以后就这样：“哦，啊，你也遇到了。”你也遇到的是什么意思？是说这件事情不止发生过一次，是不是？然后这空姐因为他们真的很熟，很常遇到，他就跟他讲，他说：“好，我跟你说，通常一般呢，我们现在在线上看到的飞机，它并不是说那种3年5年的飞机，很多飞机它大概都已经服役了，可能10几20年。他说这一班飞机，他曾经改过一次班机的号码。那通常会改班机的号码，就是飞机上面有发生过大事情。然后就说大概是在10多年前，在这一班飞机上面，那通常乘客他们如果要登机的话，我们现在都会先上网先做注记嘛，比如说我的饮食有什么习惯，或者是我有什么特殊的什么癖好干嘛的，啊，或者什么食物我是过敏的，要吃特殊餐，我们都会做注记。但是在以前比较没有这样子的习惯，所以呢，就是刚好在头等舱那一次，就是有一家3口，爸爸妈妈带了一个小男孩登机，然后这小男孩他其实是对坚果有很严重的过敏，所以不晓得为什么爸爸妈妈还是旅行社，他们没有注意到，忘记在这个乘客的名单上面做注记，以至于空姐他们在发送空服人员他们在发送小点心的时候，就刚好有一个乘客，他就是拿到了坚果包，在那个头等舱面一打开来，只是打开还没有吃，那个小孩子闻到空气当中有坚果的成分，然后他就马上他的气管就整个肿起来，过敏反应，然后来不及，飞机要掉头回去紧急降落，在最近的一个机场要把他送医，还来不及落地就挂掉了。坚果过敏这么严重？很严重，很严重，对，那个是连坚果包都不能够发的。哎，你执行怎么偷喝酒？没有，我是问陈哥，我是问大家。不用。好，接下来是讲在登机口
如果你叫醒这个乘客，会看见7孔流血的画面。他有这么困的拉乌？本人开始在这边分享鬼故事之后呢，然后就会很多好久不见的朋友突然打电话，尤其是在半夜3更打电话给我。那天有个人打电话给我，陈拉乌，你知道我为什么后来不干了吗？我说不要再装神弄鬼了。他是我以前是地勤的同事，我以前在飞的之前，我以前在地勤也有服役过一段时间，然后我们是同梯进去的，然后那个是个女生，然后后来这个故事就他跟我分享。他跟我说，因为他那时候刚过了那个实习3个月实习的那个时间，然后他们就可以开始2个人一起到就是登机口在处理登机的事宜了嘛。他记忆很深，他那个登机口是第1航站跟第2航站交接的地方。那比较特别的是，比较多地方一个半圆弧的，如果大家有知道了，对。他就说他那天好死不死。飞机故障，机械故障，本来下午应该飞出去的，一直拖了好久。然后你也知道，机械只要一故障，只要是客人都已经在那边准备了嘛，只要是活着，没有一个不暴躁的。对。后来我那个同事呢，前同事呢，他说，可是在那时候他就一直注意到，座椅上有一个女孩子很特别。为什么特别呢？第一个，她的打扮非常的不入时，那不入时是。怎么讲？很像90年代那种阿狗狗的，就是那种颜色会对差很红配绿那种，那种很大的，有点像比利姐的那种。对，然后再加上她很大的卷发，看不到她的脸。可是最怪的不在这里，最怪的是她整整在那边40分钟都不动。在那种大家都动的场合，只有一个人这样遮着脸都不动了，整整40分钟。你很难不注意到他，然后他就跟他的同事说，大家都很忙了嘛，可他还是跟同事说，那个学姐，你看那个人好厉害哦，40分我已经看到40-50分钟都不动，那个学姐只应了一句话，那个会动的比较重要，那不动的就先不要理他。对啊，这人之常情嘛。然后后来终于修好了，飞机终于修好了，然后准备开始 boarding 了，boarding 到大概90%都已经 boarding 完了，他终于注意到啊。那个小姐还在那边还没有动，然后他就跟那个学姐讲了一句话，我去叫她。他听到那个学姐在后面跟他讲哦，来不及，他那时候已经这样过去，小姐，然后就往前倒了吗？没有，然后那个你不要往前倒，你把头发撩开啊，这样起来吗？对，然后就起来看着他，脸色是白的，在跟着他的时候说谢谢。他在说谢谢完的那一句，他还没有听得很清楚。可是那时候他所有你可以看得到他的鞘，就是他的洞开始渗出血来。他就整个吓坏，他说怎么可能？可是在那个时候，他说这个时候他看到那个女生整个消失了，那女生消失就完了，他只能大叫，对不对？我也是大叫，可是他说没有，还给我来一个回马枪，他整个又浮现了。再说一次谢谢，是整个。嘴巴整个大裂开，然后血整个爆下来，现行了。他说那瞬间没有话讲，就是他就是没有意识了啦，昏倒。啊，不知道他昏倒，大概没有昏多久。然后学姐跟他说，我知道你看到什么。他说其实我刚刚就要跟你讲了，那个女生其实在很久以前，有一些都会看到她在很久以前，她要回新加坡的时候，他就是坐在那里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病重，就坐在那边过去了，然后没有人知道。等到人去叫他的时候，才知道他过去了。然后从此以后，你只要时运低的，还有你，尤其是铁齿的，很容易看到他。那不用啊，我同学，我那个朋友就跟我说，他就是因为这样子，二话不说，他那时候其实是要赔钱的喽。因为他已经过了实习了，实习了那时候他说不做是要赔钱，他说他宁可赔钱，他也不要再做了。不要这样嘛，就因为可是他第2次显像呢，因为你说那个地方啊，我还在那边地上睡过觉。就以前跟那个陈升先生嘛，因为我们是以前当过背包客的时候啊，就飞机 delay 嘛。那想说啊，那我们就把背包摆在那边，就睡着了。然后他们是在椅子上啦。对，所以我更奉劝大家睡地上。
这个故事也是恐怖的。乘客遇上被鬼附身的空姐帮你服务，思伟哥这个朋友呢，他基本上他是往返台湾跟亚洲某一个国家的，这个国家也算大，在亚洲往返这个国家，他的工作要往返。那曾经呢，这个航空公司它发生过几次的空难，所以他有一阵子生意非常的不好。那你知道他为了要提高他的生意，他会怎么样？降价，对不对？或者是说他有提供什么更多的服务，吸引你来搭。那当时呢，就是有一天哦，他坐这个飞机，然后很奇怪的是那一天飞机上的人没有很多，他都坐商务舱啦。然后呢，经济舱的人也不多。哦，那突然之间哦，就听到了机长广播。好，机长广播什么呢？请问我们飞机上有没有医生、护理人员？那你听到这种广播呢，你就要知道有状况发生了。那这个朋友呢，他就不知道为什么，就觉得说好想知道发生什么事，想凑热闹。对，那因为他想说，哎，我好歹也是什么义工嘛，我会 CPR， 那我以这个身份去关心，应该也没什么不好。结果他一去呢，发现啊什么呢？有一个产妇要生了。可是飞机上啊没有医生，只有护理人员。有人说我是护士，但过来我也没有接生过啊，就只能按照经验或者是听人家讲，就是那时候就是哇，机组人员也是组员也是很慌乱，赶快，因为还好那一班的客人不多，所以坐在跟他附近的人全部赶到前面一点，然后就把椅子弄平。那他有拉那个布嘛，拉起来，然后他们就在里面要帮他做接生的动作。结果呢，这个朋友啊，认为自己会 CPR 的朋友，他也去凑热闹，但是这个产妇最后是死掉了啊，她还没有生完，她就死了，然后这个肚子里面的宝宝呢，就卡在产道，宝宝也死掉了，飞机还没有到达终点，才飞一半而已。那你说，她因为已经确定死亡了。她是不会，而且这个孕妇就一个人而已，她没有亲人跟她一起。显然她的家 maybe 是在那个欧洲或干嘛目的地，然后她是一个泰国人，她是泰国人。总而言之呢，死了之后能怎么办？其实飞机上面啊都有丝带嘛，对，飞机上其实有丝带的，就是要以防万一。但他们都希望这个东西是备而不用，但只好拿出来用了。那为了对她是一个尊重。所以他没有把他的整个头拉起来，他有露出头，然后等于是让他还是坐在那一排椅子上面，好，可是布还是围起来的。但我这个朋友呢，他就很250，他就很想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，就一直要探头去看，然后探头去看的时候，就看他在装丝带嘛，啊，想说完了看到死人了这样，就赶快跑。朋友无聊，对他很无聊，他就看到了，你干嘛去看？你不去看就没事。对，他就跑回去商务舱了。但是其实呢，这种事情也瞒不住啦，就大概组员的心情也很沉重，因为毕竟一尸两命嘛，那小孩还没有来得及到就死掉了，那妈妈也死掉了。然后呢，整台飞机的气氛就异常的诡异。哦，请问要用餐吗？不要，要喝什么饮料吗？大家都没有心情。那因为它是夜航嘛，所以也就是那一餐就是有人有吃有人没吃，然后就灯就熄灯要睡觉了。那我这个朋友呢，他就说他也没心情，特别是他还看到了那个往生的孕妇嘛，他就只好坐着，然后躺着，然后看电视。然后突然呢，就听到有人拉帘子，因为他在商务舱拉帘子，然后走进来。那不是乘客，就是那个组员嘛。对。然后就看到有一个行动很缓慢的组员走进来，走到旁边，问他说：“先生，请问你要喝什么饮料？”这样子。然后他想说，不是熄灯了吗？怎么还会来问我要喝什么饮料？他就说：“番茄汁好了。”就后来他就到。他就真的去拿番茄汁放在他桌上，就一杯红色的，但是我朋友说那看起来像西瓜汁，不像番茄汁，鲜红色的，很不像番茄汁，很稀。然后他一拿起来，这根本不是番茄汁吧？这是血嘞。他说是血啦。然后他想说怎么会是这样子？他就按那个 call button，
就是要让组员，然后就有一个组员在跑进来嘛，就说先生怎么了？他说，哎，你们有一个组员拿了一杯有那个血腥味的，就是我是要番茄汁，你们怎么会拿一杯有血腥味的 Bloody Mary 啊，有血腥味的饮料来给我？那组员就拿起来，我说没有，先生，这是番茄汁，哎，不可能啊！我刚刚闻明明它就是有血的味道，他说这是番茄汁，那不然我帮你换其他饮料，他就说好。那完了之后，那你要喝什么？好，那给我1瓶啤酒好了。就后来呢，这个组员走了嘛，然后就那个组员又来了，就是刚刚给他问他要喝什么的组员又来了。那这个组员来了之后，他走很慢哦，走过来他旁边就是说，先生你要换啤酒吗？哎，他知道他要换啤酒，他说对，我要啤酒。然后他就马上从他的这个口袋里面拿了1瓶啤酒放在他桌上，可是那啤酒是开过的，然后还是有一股很难闻的味道。那个时候呢，因为灯是暗的，只有他的座位是亮的，其他乘客都在睡觉，他就看到那个影子啊，那个空服员的影子啊，看起来像是一个孕妇的影子，你懂吗？然后他就这样看一下影子，再看一下空服员，再看一下影子，再看一下空服员，再转过来的时候，那空服员就跟他说：“你在看什么？你看到我了吗？”这个空服员到底是人是鬼？还有更惊悚的，我们马上回来。看起来像是一个孕妇的影子，你懂吗？然后就这样看一下影子，再看一下空服员，再看一下影子，再看一下空服员，再转过来的时候，那空服员就跟他说：“你在看什么？你看到我了吗？你是不是看到我了？”这样，然后我朋友就我那个朋友不敢讲话，我没有看到，我什么都没有看到。然后完了之后呢，突然之间，那个组员就在开始狂笑又狂哭。然后就讲说我的宝宝没有了，我的宝宝没有了。然后所有商务舱的人都被他的哭声跟反应给惊醒。然后呢，这时候呢，就还有人听到婴儿的哭声。所以那整趟飞行里面，就是包括商务舱的人，包括经济舱的人都听到了婴儿的哭声，然后看到这个组员在那边发疯。然后那时候因为发生这样的事情，当然他的同事都来抓住他嘛。那抓住他的时候，他们就发现说他的裙子下面开始在流水，那不知道是尿还是羊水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都看到这个景象。那因为在那个商务舱刚好有一个牧师就看到这个情况，就开始就是拿圣经啊，用十字架，就是要驱魔那种感觉。然后后来那个主人就开始口吐那个不是白沫，是吐一些绿绿的东西啊，干嘛的？然后这个牧师说他被附身了。就说他被附身了，他被一个孕妇附身了。那因为牧师我不晓得，我朋友说他不知道，他知不知道后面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好，因为那时候有些人在睡觉或干嘛的。那因为处理那个牧师牧师后来知道说，哦，原来是有一个孕妇就是难产死掉了，他就到后面去。那据说他们到后面去啊，那个丝带不是应该是没有拉起来的吗？可是去的时候啊，那个丝带是被拉起来的，而且你知道他拉起来的样子是怎样吗？那个孕妇的手卡在那个拉链，她自己把拉链拉起来了，因为没有人去动她，所以那个牧师就在那个地方，就是有点好像就是帮她，希望她平息，希望她怎么样。然后因为她驱魔，因为她再来帮她让她平息，那趟飞行才缓和下来，主要是他自己白目跑去看人家。对，你朋友是疯了，没有关系。他真的有毛病，对。这谁会去？还看头嘞？太好奇了。哦，这个回头讲机长。机长在工作之中半身麻痹，然后听见一个诡异的女生的声音说：“想我吗？”哦，完全不想，好不好？所以邱老师，这是什么样的机长？就是我一个朋友，她就是嫁给她是一个空服员，然后呢，她就嫁给一个也很帅气的机长，这样子。就是她说那一次的话，她先生跟她分享，就是每一次她在飞出去的时候呢，因为大家都是她那个机型的话，它就是非常呈现的。然后呢，她每一次飞到那个型号的飞机都会不舒服，在开始在飞。然后呢，没多久的时候都会觉得麻麻的，可是很奇怪，就是
下飞机之后没多久以后又好了，其他的飞机都不会，就只有那一台飞机会。然后后来呢，他有一次的时候，他说他又照常又这样子飞，然后就飞了，就是比如说8XX号的那一台机型这样子去飞了以后，他就说开始平飞以后，他就跟副机长说，哎，那今天时间这么长，那看大家就轮休一下。然后突然之间他也开始觉得，哎，这边又开始麻麻的。他说，哎，你今天有没有觉得说哪里不舒服或怎么样的？然后那个副机长就说，还好吧，老大，还是你自己觉得不舒服的话，那要不要你先去休息？去了机长休息室之后呢，他就开始躺着休息。那当然躺着就会比较舒服一点。然后呢，慢慢，然后他就突然之间，他讲的说要进入那个梦乡当中，因为他们新婚，他就说其实他非常的想他老婆。然后他老婆就说：“对，我也很想你。”可是呢，就在想的那当下的时候，快要入睡的时候呢，他突然之间听到有一个声音说：“我好想你。”就是一个女生声音。他想说：“天哪，真是大概我太想我老婆了。”就会听到说好像是我老婆的声音这样子。然后他就开始要慢慢的又要睡下去的时候呢，凉凉的，觉得开始那个麻麻的感觉好像又要退掉了。然后正要睡着的时候呢，突然之间他是唰一声到这一边都是麻的，然后他就说整一边的话，这一边的部分的话都是凉的。他就说很奇怪，就好像那个突然间以为自己中风，有没有？好像是颜面神经失调一样，就是整个中风的感觉。然后有一个东西，感觉那个冷气的感觉这样靠近到他的旁边。那因为机长休息室的话，那个床应该是并排的，他就在靠近来了以后，他就觉得说好像有人躺在他旁边的那种感觉。躺着以后，他也不敢动，然后他默默的，好像神志开始已经清醒了。本来是想睡觉的，然后突然间神志好像慢慢清醒，可是这一边的感觉是麻的，很明显。然后呢，突然间他又听到那个声音，然后很明确的是一个女生的声音说：“我好想你。”然后想说怎么可能？然后他突然间加上这个整个起鸡皮疙瘩啊，然后想说他想要动，可是他没有办法动。然后脖子莫名其妙就这样慢慢这样子被转过来。他说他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样默就这样转过来，然后就看到有一个眼睛很大的眼睛，然后一个女的躺在他旁边，然后裂着那个半边的牙齿，跟他说：“我好想你。”他整个他觉得那个感觉，他就开始想到说，好像可以骂脏话的方式，然后去驱鬼，他就开始啪这样一直骂。突然之间，他身体就可以自己弹起来。他说那个半边的麻根本就还没有退掉，可他可以坐起来了。坐起来之后呢，他是这样子整个拐的冲出去那个机长休息室，然后再冲到那个驾驶舱里面去。那副机长就觉得很奇怪，你可以睡大概3-4个小时，你怎么那么快就回来？还问他说，老大，那你怎么那么快就回来了？他说，因为刚刚我去睡的时候，他说你不要吓到哦。我刚刚去睡的时候呢，就有一个人只有一半的在陪我睡。然后后来的话，他下了飞机之后，他有就是去问当地的机务说，为什么这一台飞机他每一次飞都会很不舒服？而且他说你们都没有看过什么事情嘛？因为机务每一次都在晚上的时候会去整理飞机。他说我觉得你们一定有遇过什么事情。然后可不可以请你跟我说？然后呢，他就说，以前就是你们国家的那个空姐，就是也是你们公司的空姐，有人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从空桥跳下去，然后他着地的时候是这一边这样子着地的。然后他说哈。然后后来他们就是其他组员有去找他的 shoulder bag， 就是我们平常在背的那个包包，然后就发现他的手机里面有传了一则简讯，然后那则简讯就是给他的那个机长男友的，就是我好想你这样子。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可能是有吵架还是怎么样的，就是那个前面的那个讯息看起来都很不妙。然后直到那个空姐她出勤的时候的话，她那一次她才传了那个简讯。这样子，然后到那边去的时候，可能都没有收到回复嘛，然后没想到他就这样子一时想不开，然后就跳下去了。然后从此以后，他就说那一台飞机的话，都自始至终就一直听到有一个女生，好像都是在找机长，就说我很想你这样子。
我听了以后就说也太可怕了啊！我说你先生真的是帅到阴间去。哎呦，接下来这位是瑞儿，瑞儿说诡异的梦中梦，饭店出现的山林鬼魅要跟你一起玩。对。哇塞，这是你亲身的故事啊？对，这是我飞第1年的时候的事。然后因为那时候是菜鸟嘛，我记得是一个在东南亚的饭店，然后隔天是4点要起床。那我是前一天晚上我8点就想睡觉了。你不是很爱玩的吗？但是因为菜鸟，所以怕精神不好，想说要早点准备睡觉。但是因为8点真的太早了，所以就是其实躺了一下睡不着，所以对我起来我有带小说，大概看到大概12点。就准备要睡觉，那时候我在那个饭店的那个门口那一盏灯我都会留着，然后就是我准备要睡觉，那我在外站睡觉的习惯是我会就是躺一个枕头，然后因为饭店都很多枕头，然后另外一个枕头会盖在我的眼睛这边当眼罩，就是盖在这边，然后当眼罩，我觉得这样比较有安全感，就是看不到，就黑黑的比较安全感。然后后来，我觉得我才刚躺下没多久，然后我就听到那个厕所的灯啊，现在厕所的灯不是现在就是有一些就是没有人，它就会自动关掉，就会有一个咔的声音，对，感应式的，现在很多都是这种感应式的。那我就听到那个厕所的灯一直在咔咔咔咔，我就觉得很奇怪，我那大概咔咔咔大概2分多钟，然后我一直本来就是我躺着，我就觉得说可能是隔壁的声音。他还大概2分多钟，我觉得很奇怪，想要起来去查看的时候，我脸上这个枕头突然就被重重的这样打一拳，对，突然就被重重打一拳，然后我就吓到，我就赶快把枕头扒开，然后坐起来弹起来。然后就发现说，我的床角就出现一团那个红红的东西，红红的东西，哦，对，红红的，然后看起来不像是人，然后对，真的看起来不像是人，然后有4只，就是淡淡的4只啊，4只，然后我那时候我就吓到，我吓到的第一个反应，我就睁开眼了，我就睁开眼，我就想到刚刚是梦。就是我又睁开眼，就是同样的场景，就是也是厕所一盏，就是那个门口一盏灯，然后我的场景都是一样，然后我就睁开，我就想说，哎呦，刚刚是梦，那刚刚是梦，然后我又再坐起来，看到，哦，为什么我的床角又在，还是有那一团东西还在？哎呦！我又睁开眼，就是同样的场景，就是也是厕所一盏，就是那个门口一盏灯，然后我的场景都是一样，然后我就睁开，我就想说，哎呦，刚刚是梦，然后我又再坐起来，看到，哦，为什么我的床角又在，还是有那一团东西还在？哎呦，对。这次更明显，就是它的形状更明显，然后它是有那种獠牙，就像小时候我们玩《仙剑奇侠传》第1代的那种怪物的样子，只是它全身都是红。一下《仙剑奇侠传》，不要暴露年龄了。就是怪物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全身都是红的，然后嘴巴蛮大，然后有牙齿，然后也有那个角，对，有角有獠牙这样。对，这次他发现我在看他了，他就对我冲上来，他真的就冲上来，我就讲一团橘红色这样过来，吓死我了。然后那时候他过来的时候，就是有一股很臭的味道，然后我那时候我又吓到了嘛，所以我又醒了。所以我刚刚是又是梦中两个都是梦，然后我醒了之后又是同样的场景，但是这一次我的床角就没有那个怪物了，可惜了。这样，对，可是我醒来的时候我很害怕，因为真的很怕自己还在梦里，是，你会完全搞不清楚现在是在梦里还是在现实。所以我还下床走一走，摸一摸东西，还打电话给就是隔壁的那个住隔壁的组员，确认自己现在是在现实当中，而不是在梦里。是哦，真的很害怕。后来我有跟我一个朋友聊天，他是学奇门遁甲的，对，
他就问我说，我们那个饭店是不是在山边？他就是说有那种山精鬼魅想要来跟我玩。他发现我内心是害怕的，所以他会特别来吓我。对。好了，听完故事要送我们的行李箱了。星星空少，你终于有事做了。是的，介绍一下这是什么东西？百夫长行李箱，嘿嘿颠覆了旅行箱通常都是以单一宿舍为主的设计，是哦让你在机场绝对不会跟人家撞箱。它同时也是部落客、空姐、空少还有商务人士的爱用品牌哟。除此之外，它有静音的飞机轮设计，让你稳定性非常高，拉起来顺畅又省力，还有多段式的拉杆，受力均匀，轻松拖拉。它还有侧面、顶部的提手，让你搬运更简单方便。观众朋友想不想要？想要是想来，今天的题目是高莹莹的故事说，恐怖鬼小孩躲在飞机上的哪里呢？赶快到我们星星的这个粉专业去回答，留下你的答案，就有机会抽中这个精美行李箱。叫什么牌子？百夫长行李箱。哎，今天谢谢大家。